苦逼的上班族，柠檬，我上班啦！疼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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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下班了。灌汤包，我上班啦！先灌汤，再汗蒸。工作完成了。大猪蹄，我上班啦 ！Action！ 一个大猪蹄子，笨蛋！大猪蹄子，笨蛋！大猪蹄子，笨蛋！我下班了。苦逼的上班族，尖角，轻一点哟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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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疼疼疼疼疼！臭豆腐，好热呀！我要这样晒，这样晒，这样晒，再这样晒。我准备好啦。我闻一下，可以了。奶油泡芙，我准备好啦。准备好了就来上班，别墨迹。苦逼的上班族，香菇，上班了，上班了。上班时间发型要统一。我的头发，桃子，一点香味都没有。好香啊。哎，你去哪里？请假去看肠胃科医生。蛋包饭，昨晚通宵打游戏，今天还要上班。下班了，下班了，回家了。让我再睡会嘛。苦逼的上班族，番茄炒蛋，放我的，你快吃自个。鱼香茄子，菜来了。鱼呢？喷过鱼香水了。麻婆豆腐，一份麻婆豆腐，收到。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哎，我准备好了。哇哦，好新鲜哦！苦逼的上班族，给我来份烤章鱼炒饭，再加一份臭豆腐。章鱼今天请假了，香肠上吧。哎呀，真是的，老是要人家顶班，炒饭也没食材了耶。来了来了，上班真是费衣服，让我看看把谁做成臭豆腐好呢？肯定是他，他都10天没洗澡了，而且他还脱臼，咱们这么娇嫩，可经不起油炸。别恨我，脏死了！你臭烘烘的，离我远点好吗？哎，怎么回事？我怎么黑化了？别走，救救我啊喂！是这个味儿了。您点的餐好了。苦逼的上班族，菠萝包，上班了。嘿咻！哎，天天吃黄油都吃出三高了啦。羊肉卷，上班啦！上班啦！上班啦！吼哈吼吼哈哈哈！哇，好诱人啊。红豆包，我的工作是把绿豆喷成红豆。尝一个，让你偷吃。连续工作12个小时了，吃个红豆咋啦？苦逼的上班族，栗子。大家安静一下，我先随便说两句。我先举个栗子，我再举个栗子。好高好高，好怕怕啊！终于下班了，吓死宝宝了。牛奶，干杯干杯。哎，我一点都不酸。我信你个鬼。手工酸奶，保证无添加剂。生姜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伪装完成，吃块五花肉。任务完成，请组织放心。 Hello。 苦逼的上班族，甜筒，上班了上班了。每天上班社会摇，腰好腿好身体好。完成啦。你的甜筒好了。狗不理，上班了上班了。哎呀，不要吃我不要吃我，救命啊救命啊。哎，核桃，这个能行吗？还是用老办法吧。这下裂开了，别担心，脑震荡算工伤，走社吧。苦逼的上班族，萝卜，起床啊，别睡了，上班啊，给我起，今晚一定早睡，打完这关再睡觉。三文鱼寿司，前面的巴士，等一下下，客人都吹了，累死了，缓一下。来了，你该减肥了啦。蛋挞，蛋挞射日，神话看多了吧。biu， 接住你啦。
哇，好香啊！苦逼的上班族，蛋糕要迟到了啦！卡住了，谁都不能阻止我上班。早餐有着落啦，红烧肉，看我的。零分，水花太大，差评。竹筒饭，又上班了。最近有些发福，工位有点小啦，下次换，今天先将就一下。下班啦，快叫救护车。苦逼的上班族银耳，上班啦，今天好热呀，无法查询，怎么打不上卡，快迟到啦。你走错了吧，我们公司没有黑木耳。我是银耳。紫菜，上班啦，怎么突然下雨了，有没有好心人帮忙捞一下，我来帮你。有人要喝紫菜汤吗？香菇，大头大头，下雨不愁，人家有伞，我有大头。紧急播报一条消息，今年一号台风已经到达，请广大市民出行尽量穿雨衣，别用伞。哎呀，风好大！哎呀，停了呀！哎呀，呀！香菇肯定不来了，真羡慕。就是，救命啊！